您的设备需要维修吗？我们提供免费诊断，无需打电话或亲自到店，直接上门取件并送回。维修前提供报价，确认后才继续。简单、透明、专业。链接在描述栏。在本教程中，我们将一步步指导您如何更换 Dyson HS01 吹风机的闭合系统。首先，确保您已经准备好所需的工具，包括螺丝刀和替换零件。我们建议在开始之前，先进行一次免费的诊断，以确保问题确实是由闭合系统引起的。您可以通过我们的客服预约，享受上门取件服务。接下来，我们开始维修。第一步，断开吹风机的电源，确保安全。然后，使用螺丝刀拆下机身的外壳，注意螺丝的存放，避免丢失。第二步，找到闭合系统的位置。一般情况下，它位于吹风机的后部，连接着风扇和加热元件。小心地将旧的闭合系统取下，注意不要损坏其他部件。第三步，取出新的闭合系统，并将其安装到原来的位置，确保所有连接都牢固，无松动。第四步，重新组装吹风机的机身，逐步将外壳固定好，确保每个螺丝都拧紧。在维修前，我们通常会提供免费的报价服务，您可以提前了解维修的费用，避免不必要的支出。最后，完成组装后，连接电源，测试吹风机是否正常工作。如果一切正常，恭喜您成功更换闭合系统。如果仍有问题，欢迎随时联系我们，我们提供专业的售后服务，确保您的 Dyson 吹风机恢复最佳状态。您的设备需要维修吗？我们提供免费诊断，无需打电话或亲自到店，直接上门取件并送回。维修前提供报价，确认后才继续。简单、透明、专业。链接在描述栏。